这个因为很多同学啊就问我，就是我们明年2025年啊，这个流年卦走到革卦啊，那为什么他们会问呢？因为我大概3年前啊开始注意到这件事情啊。我要先讲一下什么叫流年卦啊。这个流年卦也叫值年卦啊，这个不是我编出来，不是我排出来的，不是，这是北宋的时候有一个邵康节啊，这个邵雍字康节啊，邵康节，他是应该也是一个在对命理也是非常厉害的一个大师哈。传说这个铁板神算啊，就是他发明的啊，就有这么一说，但因为没有确实证据可以考察。但你如果买任何铁板神算的书，大概他都会以这个邵康节作为作者，或者作为啊，如果是一个个人著作，他也会就是说他是传承自邵康节的这样。所以就是他排了整个宇宙运行的这个卦象啊，就是这个他排得很细哦，就是说，比如说每个时辰也都有一个时辰卦，好，然后当然既然有流时辰，自然有流日。流月啊，然后流年，流年之外又有个10年的大运啊，有30年的，都各有一个卦。那假如啊，明年是革卦的话，那是不是易经就64卦嘛？哈，这是不是64年之前也有一个革卦？那会不会这2个革卦差不多？那我们是不是就对照64年前的革卦，就知道我们这个明年会发生什么事？不是这样子，因为虽然同样是革卦，可是它的10年的这个运的卦不一样，然后30年的卦也不一样啊，而且它下面1到12月它的流月卦也不一样，所以它自然没有办法一一相互应对啊。但是呢，基本上革卦有它的一个格局，虽然没有办法完全一样，但是我们如果是就大格局来讲，也不会就是说有太大的差异，因为毕竟不会脱离这个革卦的格局。所以呢，就因为我3年前就一直在提这个革卦很重要，2025年很重要，所以就很多同学就问我说，那这个革卦我们要准备什么？要怎么应对这个所谓很重要的革卦啊？那他们还提了一些问题啊，所以我就想说，就找一个时间，我们就跟大家讲一下，大概面对革卦，或者说革卦。通常会发生什么事情啊？那我们怎么样提早做好准备，调整好自己的位置跟状态，这样比较不会措手不及啊。那今天的大概跟大家聊天的目的大概就这几个。我先大概把这个革卦基本的意思跟大家讲一下。那一提到革卦，大家一定会想到就革命，那革命就是这个天翻地覆的大变动，所以一讲到革卦，就是那这一定是一个变局一定是个大变局，所以就要特别小心了可能什么地方会有巨大的变化，没有错，革卦的确是这个样子。你如果要我用一个比较新的解释，我可能会把它这样子说，就革卦是我们面对基本秩序甚至行之已久的制度，行之已久的格局，行之已久的结构要重新调整，就这种东西面临重新调整，就是革卦。所以革卦不是说这个我平常早餐吃素，现在没有吃素，这种调整不是剧烈的调整，那剧烈调整是基本结构，甚至基本的原则原理的部分的巨大调整。比如说我的意思是说，你可能学到一种新的理论，那就说不要吃早餐比较好，我就乱说，然后你不要真的就不吃早餐，或者随便举例，就你平常都吃早餐，结果现在你听到一个新的理论，就是人一天不要吃3餐人一天吃1餐就好，假设啦就是每天一天就要吃5餐就好，其他能不吃就不吃，或者要吃的话尽量量很少。这个就是一个基本结构的改变，就是你对整个饮食养生有一个全新的看法，而这个看法跟你过去所相信的事情有巨大的差别，在可能基本逻辑都不一样。这种就是结构性的改变、体制性的改变、制度性的改变，而且是从由底到上一个全部都受到改变了。
就你如果接受这样的一个养生方法，你早餐吃的东西也不一样，午餐吃的东西也不一样，晚餐吃的东西也不一样，所以这就是一个全新的改变。那么革卦面对的就是这种根本性的改变。所以当一个社会它面临这种比较根本性的改变的时候，它不是说少部分的人受影响，不是，而不是说影响的人只有1/10、9%的人不受影响，这种不是革卦。革卦这个影响下来都是全面性的，至少都是70%-80%以上的人都受到影响至少这是最少的，最少都是70%-80%以上都受到影响，它才成为一种革卦的状态。所以因为你看整个社会70%-80%的人都受到影响，那当然是一个需要正视，你需要好好去了解它当然也需要做好准备，把心理重新调整一下免得措手不及。那这个基本的革卦意思，大家如果明白，那我就可以就是用我的方法，慢慢先一步一步的铺垫一下，然后最后再来回答同学问的问题。那我要讲的就是说，第一个，就我们要有个观念，尤其我们学易经的人要有个观念，全天底下没有什么东西是不会改变的你要先了解这件事情。然后这个变化是一定存在的第二个，大家了解说，世界上也没有一种制度，因为它革卦牵涉到体制性的改变，就制度性的结构性的改变。第二个，你要明白，天底下也没有一种制度，没有一种结构是完美的，大家了解这件事情。所以比如说我们现在讲民主制度非常好这个自由经济非常好，资本主义非常好，就大家非常好，甚至有人写书说这个民主制度是人类历史有史以来最好的一种制度对，这意思就是说有人相信这个有一种制度是人类最好的制度，它是完美的。那我要跟大家讲，不可能。就你只要稍有一点历史的眼光，有一点点历史的常识，你都知道没有一种制度是永远就是那么好，不会。如果你觉得它现在非常完美，只是它坏的部分滞后发生，就是你不希望发生的事情，它是延后的。让我举一个例子，比如说你跟你的朋友借10万块，10万块借到手以后，哇，那你手头就宽裕了，你今天晚上就可以吃好的，明天又可以约朋友去哪里玩，这个好处你就先享受到了。可是3个月以后，你朋友要跟你要这10万块，而且跟你讲说这3个月利息钱也不能少算每个月算2分利那请你除了还他10万块再多6%的利息钱这时候你就苦恼你前面很快乐那个不好的事情不会在前面发生，不好的事情就是会滞后发生。所以有时候我们觉得这个制度比如说这个劳退基金什么我这样讲会不会得罪人，就是说什么这个基金那个基金好像对人民很好，你可能都要考虑一下，好是好在前面，它不好的部分有滞后的现象，不是不发生，不是现在发生的，但未来一定会发生这种滞后现象。所以这个任何制度也都有它的生老病死就是起来然后下去，那一定有一个生老病死。刚开始的时候生机蓬勃，做什么都是对的它任何表现都是好的，不是说不好的事情没有发生，而是不好的事情会滞后发生。那可能经过一个周期以后，这个到后来不好的事情发生了，你就会觉得这个制度怎么这么多缺点，这个制度可能是最坏的制度不是，它是同一个制度，它同一个制度，不是说它现在变成最坏就是它还是制度，还是这个制度。那任何制度都有它的生老病死它在成长的时候，就是好的部分一直在表现出来。当然在衰老的时候，就是不好的部分，我讲那个滞后的部分，它就那个部分会表现的多一点就有点我们从前不是觉得那个有一个18%的这个退休的这种基金会觉得很不公平，但这个事情我记得很清楚，因为当时推这个制度的时候，我刚好有一个朋友他买了一个房子，我记得很清楚，我跟他讨论那个房屋贷款的利率问题，他那时候很得意跟我讲，因为那个得意的表情我记得很清楚，所以他说我借的很低我是13%就借到。你要知道，就是我那时候大概是几年在1990年的时候，
那时候我第一份工作，然后就是同事啊，这个他想要买房子，然后父亲母亲也帮忙，然后因为那个时候利率很高，大概借到13.5到14，然后他借到13，他就很开心了，他就觉得是有托关系去讲才可以借到13。大家想一想，房屋贷款利率13，然后这个退休的这个钱，他给你优惠利率叫18，多几趴，多5%，多40%。你觉得这个利率是公平还是不公平？比如说我假设你现在定存啊，不，你现在的房屋利率比如说是2%，那你加40%，就是再加0.8%。如果现在大家说退休你把你的钱存在这里，银行会给你2%的利息，我给你2.8%的利息，这个还好，不算是什么太大的优惠吧？就是当时就是这个感觉，当时18%大家也觉得没什么感觉啊，就这种还可以啦，还不错，因为这就是银行贷款利息，比银行贷款利息再多40%嘛，就是大家就觉得这个还好，还好。可是18%为什么到后来大家觉得是不公平，觉得是过高的利息？就是因为利率水准一直在下降，而它这个18%定在那个地方不动，18%永远在那个地方不动，但是我们的中央银行这个利率或者各银行利率不断在下调，所以最后就形成一个不公平的现象。而当初并没有什么，大家不觉得有什么不公平的现象。这就是我讲，你一个制度刚开始你觉得这个没有什么不公平啊，这不是很正常吗？这就是一般的补贴而已，而且补贴也还好，不会造成财政上重大的负担。可是时间久了以后，我就讲，任何制度都有它的生老病死的过程。没有人可以在一开始的时候什么情况都把你设计的好好，什么情况都应对的好好，他就是有想不到的地方。所以等那个想不到的地方发生以后，就是它的负面效应开始要爆发的时候。任何制度都是如此，人没有聪明到像老天一样什么都想得好好，没有，不可能。所以我就说，没有任何一个制度没有任何制度是不用面对革卦的，没有。一定需要，就是到了某一个地步，当它的负面效应不断涌现出来的时候，它就面临革卦。哪怕它可能30年前是一个非常好的制度，可是30年后，就是整个环境不一样，整个人心不一样啊，整个外在的各式各样的条件也都不一样，所以这个变化我们要理解，也要接受。你理解一定会有这个变化，你能够接受这个变化早晚会发生。你就愿意调整自己去适应这个变化。你如果不理解，你就觉得怎么可以有这个变化？一定是谁在那边乱搞，一定是谁。你如果一直把怒气想要找一个人来承担这个责任，你找不到这个人，然后你就会怨天尤人，然后你怨天尤人也没有真正达到那个要点。那我的意思就是说，从易经的角度来说，要面对革卦这件事情，早晚是要面对的，因为没有任何一个制度是完美的制度。所以我们这个整个享受这个民主制度资本主义的繁荣，享受了50年了，或者享受了70年了，那么这个制度可能也走到一个它有很多地方也已经需要改变的时候。所以这个大家要有这个心理准备，革卦就是在讲这件事情。好，所以你如果可以接受这个改变，不要怨天尤人，不要去抱怨，那你就知道，你就会先有一个心理的预设，就是说，那我要先调整好自己的心态。对，就是你一定要先调整好你自己的心态。那我们要做哪些调整？我先这样子说，我先把那个革卦的几种可能的变化跟大家说一下哈。我大概比如说这个革是改革嘛，就是变动，这种变动我把它分作大中小哈，就分3等，但中我又把它分2种，所以我把它分4种啊。那当然革卦最坏的情况就是革命，那革命当然是剧烈的战争比如说像2次大战这样，当然是一个剧烈的战争。不过我们讲这个革命大家知道命是什么意思啊？革命的命是什么意思？你如果用一般解释，说革命就是我革你的命啊，你的命被我革掉，叫革命啊。不是啊，革命的命不是你的命我的命，不是。革命的命是天命，
天命，天命是什么意思？天命就是老天对我们世界未来走向，它会有个预先的安排，方向性的安排。革命就是这个方向性这个方向性要做转变要右转，要左转，要怎么转弯了？那个转弯就是叫革命，大方向的转弯就叫革命。所以这个革命的命，这个先跟大家讲一下，它是这个意思，它是整个大方向的改变。就人类历史有一个发展的趋势，这个趋势好像要面对一种调整，面对一种调整。那这个调整，大家一定要知道，剧烈的调整必然会对人的既得利益带来伤害，带来损伤，这一定的。我就比如说银行现在利率有个剧烈的调整，连这个调整一定都会对很多人的利益造成巨大损伤比如说现在定存利率1年期的可能 1.5 1.7， 马上调整，把它调整成4，这个剧烈的调整不要4，加1倍就好，3.4 1.7变3.4，这个剧烈调整可能就会带来很大的，很多人就会受伤。最先受伤的就是买房地产的人，你这个基本利率一调整，他的房屋贷款就吃不消了。那对炒房的人更是如此，一大堆就是要断头丢给银行，银行承受得了承受不了，搞不好承受不了造成金融危机，太多断头造成银行这个就是手上全部这些不良资产全部回到银行手上这个有可能又会造成金融危机。所以你看，连这么一个这个利率的剧烈调整都会带来这么大的金融危机，何况是制度性的调整。所以我就说，如果制度性面临一个调整的话，那受到伤害的人一定很多，受到剧烈影响的人一定很多。这就是我刚刚讲的，大概都会有70%以上的人会受到影响这是第一点，就是那种剧烈的变革而且这个变革是用战争的方式是用剧烈冲突。他这种大家对这个既得利益的这个损失无法接受，所以会造成冲突。有一些就是我不愿意损失，由你来承担这个损失，你也不愿意承担这个损失，那我们就得打一仗就是这个战争是这样子发生的就是有一些人不愿意承受损失，有一些人就觉得是你闯的祸就应该由你承担，为什么我要跟着你一起承担等等所以这个会产生剧烈不可调和的矛盾。那当然这是最坏的情况那再来就是中度的调整。中度的调整我再分2种一种呢就是会产生冲突，但是呢反正世界够大嘛，干脆划分这个势力范围你搞你的我搞我的，我们互相不要往来，类似从前的冷战就是我们美国我自己画一个阵营你苏联你自己画一个阵营，你搞你的制度，你搞你的体制，我搞我的体制大家虽然是敌对关系，但是并没有真正打起来这种叫冷战彼此还稍微互相尊重一下对方的利益因为大家都是很强的就是大家避免打起来，一打起来就是天翻地覆，大家没办法承受这个是第2种情况，就是中度的冲突，中度的改革，但这个改革呢就是划分大家划分区域。但我们也从历史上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这种划分区域的这种好像某种程度承认对方的独立性这些在历史上可能都是暂时的现象，它不是一个永久的现象。类似什么，我们都读过《三国演义》嘛，类似三国魏蜀吴这三国是长期的状态吗？也不是它大概延续了60年吧，60年到80年的时间，它也不是一个长期的现象，它就是一个过渡的现象。像冷战，它也就是一个冷战，如果说持续200年，那它就是一个长期现象。但冷战也就是持续个几十年有没有超过可能也许刚刚超过50年左右冷战就结束了。所以这种我说第2种中度的改革造成这种区分势力范围那大家各做各的改革这种情况从历史上来看它也是个短暂的现象，但毕竟它不会引起剧烈的冲突。那中度改革，第2种中度改革就是
两边呢，可能2个集团或多个集团啊，大家还是有一些没有办法这个调和的矛盾，所以还是会打。可是呢，小打，大家还是有节制的小打。比如说代理人战争这种代理人战争毕竟都是局部性的、区域性，不是全面性的。像二战那种是全面性的，冷战其实也是全面性的对抗，但是呢，大家都很有节制，不要大打，就是一点点就好很局部的地区。那像这种代理人战争这种，就是还是会有局部性的冲突，但是呢，大家反正就是边谈边打吧，互相理解，边谈边打。等到这个边谈边打的过程当中，也慢慢的承认对方的实力，然后也慢慢的觉得说，某种程度大家产生共识，然后来再重新建立一个新的制度，这样对大家最好。也就是说，在谈谈打打的过程当中，不打不相识啦，在边打边谈边互相理解不是说都很和平的，不是，还是打打闹闹的，但是最后还是互相理解，还是形成共识，某种程度还是可以重新建立，把整个基本秩序再把它建立起来。那这个也是一种革卦的形式当然，最好的一个就是小改革。什么是小改革？小改革就是对于现有的体制，我们的改革呢，多数人有共识。那说多数人有共识，大家就可以透过协商的方式。那少部分人没有共识，可能他受到了利益损伤比较大。那这个多数人的共识，我们就看能不能商量出一个制度，对那个少部分的人，他利益受到损伤部分，给予适当的补贴，或者软硬兼施，也就让他同意了，这样子。这是最好的情况，就是软硬兼施，就是多数人有共识，那么少部分人他可能不愿意接受，那就是一方面给他时间，也软硬兼施，或者再给他一些好处，给他一些补贴然后这样大家重新再谈出一个新的运作，对大家都好的这个运作方法出来。那这样就这个也是一个很好，也算是一个很好的革卦，因为这个制度毕竟是要改革的。大家知道我们现在有一些基本的制度或者说基本的这个结构比如说全球化，这个从70年代以后，全球化已经变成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全球性的结构商业生产这个贸易很重要的一个结构。所以我印象从前有一本书，就是说一件衣服，这件衣服呢不是某一个国家、某一个城市、某一个工厂的产品，不是。因为这个衣服它的拉链可能从另外一个国家过来，它的纽扣可能从另外一个国家过来，然后它的棉线可能又是别的地方来，然后它的染料又是别的地方来，所以光一件衣服在这家工厂生产出来，它所需要的配合的工厂是全世界性，全世界都一起参与，可能超过10个国家参与这件衣服的制作。那每一个国家都是用它的优势，用它的生产优势。比如说我这边的优势就是染料，比如我这边的优势就是棉线我这边优势是化纤我这边化纤最便宜，品质又最好，这是用全世界品质最好、最便宜的材料集中到某一国，才把这件衣服给生产出来。所以你可以用最低的成本生产出最好的产品出来。可是如果我们这整个全球化的这个基本结构如果没有办法继续存在，比如说我们现在整个世界，你一天到晚听新闻，你都可以听到叫去风险化。什么叫去风险化？就是我这个生产所需要的东西都要依靠国外，这个风险太大了，不行，我不要承担这个风险，因为什么时候它可能会出问题，它什么时候它可能不提供我这个原材料。所以我们现在流行的叫去风险化。去风险化的意思，某种程度就是去全球化，因为互相信任的机制不存在了。过去全球化有一个互相信任的机制，大家听我讲易经就知道，易经里面讲得很清楚，如果2个国家互相信任，关卡就会变少，关卡变少之间的这个贸易行为就会增加很多，然后贸易行为多，关卡少，抽税也少，然后就会富以其邻。这是易经讲的，富以其邻就是你会让我富裕，我也会让你富裕，双方互相让对方富裕，让对方发展，让对方繁荣。但如果互信不在了，互信不在就是我一天到晚怀疑你会对我做一些
妨碍我利益或伤害我利益的事情，所以我要设很多关卡。你一个商品要卖到我国家，中间要经过2、3个关卡，每一个关卡都要不但要给你检查，还要给你抽税，然后弄到后来让你成本非常高。这个事情易经已经讲了，我们现在只是在重新在温习，在这个世界上重新温习易经已经讲过的事情，这就叫去风险。去风险化就是互相不信任了。我们这个世界，这个国家与国家之间那个互相不信任的程度越来越高。然后互相不信任的程度越来越高，就是所有商品的成本就会越来越高。所有产品成本越来越高，就是翻译成经济术语就叫做通膨时代来临了。就我们将来面对就是通货膨胀的时代，因为东西都要变贵了，通膨。就是比如说革卦，我相信明年一定会有通膨。一定，说不定现在已经发生了哦。你现在说不定你买的便当过去是100块，现在可能要110了，甚至120。就是我们台湾这个通膨已经慢慢在发生。就我一天到晚听到我妈妈讲说啊，那个菜好贵好贵啊。前2年还比较少听她这样讲啊，这2年一直听她讲，菜好贵好贵。这个，所以你比如说，我就说，比如要怎么因应，就是我们要去思索它这个变化。什么地方可能会有变化，然后我们就是这个就是因应方式之一。比如说通膨将来就是我们要因应要提早准备的事情。第一个就会发生通膨。好，那么除了通膨之外，那你要想一下，比如说我们过去啊，所有资产基本的这个定价货币是由美元来做定价货币。那么你看现在美国的川普上台了啊，那么他对美国的产业会有全新的做法，我相信会有全新的做法。那这个可能会对于美元的所谓它的强弱的走向，我相信也会有一个巨大的变化啊。也就是说，这个美元在过去全世界的金融，它扮演一个就是完全不可被取代、不可被动摇，而且是绝对优势的地位。这个恐怕是会调整的，恐怕是会调整。你要知道，你不要以为啊，那美元跟我有什么关系？就你没有注意到我刚刚讲那句话，刚刚讲那句话就是美元在过去是一切资产的定价的基础。如果美元变动，比如说这个川普他想要的就是希望产业回到美国去，产业回到美国去必须是某种程度你不能是美元很贵，你产业回去就你的成本就很高嘛，所以他希望产业回归美国，他美元不能太强，美元一定要弱。那怎么样？那弱美元，我们所手上的资产都会受到影响，你的房地产价格会受到影响，你的股票价格也会受到影响。你要知道，就是这个美元的变动是关乎我们所有人的手上的一切资产啊，包括黄金的价格也会受到影响，就一切的价格都会受到影响，因为在过去一切的这些价格都是某种程度是跟美元之间的比较关系。那如果美元的这个强弱有比较巨大的变化，其实所有人资产都会产生巨大的变化。这个也是另外一个角度大家要注意的。那再来就是说，我觉得世界这个贸易啊，还有各种关税，如果真的如川普这样子搞的话，就是比如说川普一直要增加关税嘛，那你想想看，怎么可能只有美国对其他国家增加关税？因为他就说对大陆要征60%关税，对欧洲要征10%关税等等，怎么可能只有美国单方面的对其他国家征税，而其他国家没有反过来也对美国增加关税？这不可能嘛。所以美国只要一启动这个增加关税这个事情，而且就成为事实，如果这是不可逆的事实，那接下来一定是全世界关税就开始往上走，那我们这个全球贸易体系就巨大影响。那全世界关税如果都提升，就又回到通货膨胀的问题。比如说你现在平常一个月生活，你可能2万块就可以活得很好，你将来可能3万块还活得很普通而已。我们有个同学刚从美国回来，他就讲一个很可怕的数字，我听了我也心惊胆战。他说那个时候美国还没投票，就是总统还在竞选，还没投票。当然他从美国回来在那边一阵子了，我就问他说，那你觉得谁会当选？他就说川普，他完全不假思索，他说应该川普会当选。我就问他为什么，他说
而且他是住加州啊，他住的州是等于是民主党的州啊，可是他觉得川普会当选，我就问他为什么，他就说很简单，因为通货膨胀太严重，通货膨胀影响太多这个中产阶级以及底层阶级的人，影响太严重。我说那通货膨胀有多严重？还举一个例子，他就比如说你一家4口，夫妻2个人，再加2个小孩子，你在加州比较好的城市，比较靠近沿海比较好的城市，必须月入2万美元，然后你们生活打平，月入2万美元。不是你，我不是说你去德州那边住，不是，就是在加州比较好的城市住的话，那你必须月入，就是夫妻2个人，每个人每个月都赚1万美元，然后还有2个小孩，月入2万美元啊！你的房租、小孩子这个照顾小孩子的各种费用，好，这样打平而已哦，没有说还可以安排一个旅游活动哦，没有，就生活可以打平。那你如果要什么？也要顾虑生活品质，每一年还要安排2次的这个旅游啊，什么带小孩子去夏令营啊，有的没的。这个通常你在加州比较好的地方，恐怕要到4万美元，你们夫妻2个人要收入要4万美元以上。但现在这个你要过10几年前那个一个中产阶级的这样的生活，现在你要月入4万，月入4万，这是不容易，这是不是一个容易达到的数字啊？1个月，我刚开始还以为是1年，结果原来是1个月。在台湾，我们1年都不见得赚得到4万美元。所以我的意思说，美国会先承受这个通膨压力，但是这个通膨压力一定会向外延伸。好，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不要说啊，我们那个都还有通缩，没有了，以后没有通缩了。2025年不会有通缩了，因为这是世界性的。什么关税啊，全球化不断受到阻碍，所以这个通货膨胀一定会来临啊，所以你要对通货膨胀你要有一些应对之策啊，要有点应对之策。再来就是因为这一些成本的不断提高，然后这个也会造成这个金融上面的开始会有一些资产也会开始产生变化，所以我讲就是股票。比如大家都有买股票，都有买基金，那你可能要知道，在过去10年或者在过去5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全世界有很好的理由去印钞票，所以其实我们很多这种金融资产其实都被过度的高估，因为钱多嘛，钱多你这些金融资产就会被高估啊。那么将来它可能会有一个去泡沫化的过程。所以你如果有投资股票、投资基金或其他各种金融理财工具，可能明年也是需要面对革卦，你要好好面对革卦啊。那具体操作我不懂，因为我自己没有在玩股票，这个我不太懂啊。那再来就是因为连整个金融它都会有一些比较大的波动啊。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比如说我们一般做生意的人，那你要小心哦。你可能就是说你的生意也会有巨大的起伏，生意还能做，可是你可能说平常这是个旺季，怎么今年旺季不旺等等的，就是它会整个频率一定会乱掉啊。比如说平常这是淡季，怎么今年好像淡季还好，就它就会乱掉，因为整个再重新调整结构，所以你原有的节奏可能就乱掉啊。那这个乱掉就会增加你某一些成本。增加你某一些成本。我这边举个例子，就比如说，可能你做生意，你平常我这是假设的哈，平常你每个月就是100万当做周转都很顺利，但恐怕明年你不要掐到那么刚好就不行，因为会有波动嘛。波动就是你以为这2个月应该不会花太多钱，说不定就是要花这么多钱，所以你可能要让那些周转的钱稍微再宽裕一点。当然各行各业不一样，可能某一些你再多宽裕50%，可能抗风险能力就很高了。那某一些说不定你要多200%那抗风险能力才够这个不一定，大家做的行业不一样，所以就是这个简单说就现金储备可能要比原先你们平常正常情况，你可能要再宽裕一点，就至少50%吧，至少再多宽裕个50%出来。
这个也不是说我去推算，不是。你看那个这些上市公司，尤其是美国的上市公司，普遍现象大家都增持手上的现金部位，就是上市公司都一直在增持手上的现金部位，然后这些投资的大户、投资的这些公司，他也不断在增加他手上现金部位，减少他手上的这个持股比例。减少手上投资的比例，然后不断在增加手上现金的部位。那就这些大公司都这么做，我们就要稍微懂一点风向了，要懂一点风向，你就不能够太看好，不能太看好，你可能也是要保守一点，就手上也是要现金部位的比例也是要提高。再来啊，就是说比如说我们刚才一直在讲这个通膨那你觉得什么资产是对抗通膨最好的资产？这个人类古老的智慧，3000年来的智慧都知道是黄金是对抗通膨最好的资产。就从避险角度来说，在通膨的时代，我们应该要在你的资产的部位里面，应该是要有黄金才对，应该有黄金的部位那至于也很多同学问，黄金部位到底是那个黄金存折好，还是买实体黄金好？这个我也不好说黄金存折，因为它背后还有银行就银行运作正常，当然黄金存折就不会有问题。但是我万一有金融风暴，而金融风暴直接影响到银行的运作的话，那这个黄金存折恐怕也会有风险，所以这个我们就不细究啦，就是看大家自己去做判断。那我只是说，基本上黄金也是一个可以持有的资产的部位。好，大概就是比较具体的部分，我可以跟大家分享到这里那我们要看一下有一些同学提的问题，有一个问题蛮有趣的，当然也很敏感。他说，革卦的出现代表两个势力要一较高下如果这两个势力是指中国跟美国，那么身为棋子的台湾应该如何应对？这个问题很有意思不，你自己都说了，台湾是棋子，棋子是没有办法应对的，棋子就任人摆布嘛，还有什么应对？你自己都说了，这不是我说的，是你自己同学自己提的，你都知道台湾是棋子，还有什么应对的？就大家多念经大家积一点德，多念经，就拜托佛菩萨加持庇佑，真的，因为棋子就是任人摆布，除非我们不想当棋子，我们不想当棋子还有机会，我们如果就当棋子，就反正就别人怎么摆布我们就怎么做了，别人叫我们往东我们就往东，别人叫我们往西我们就往西，这就是棋子嘛。还有就是说他说在大局势的动荡变革底下，我们自己要注意什么事情？个人要注意什么事情？这个我可以讲一下。第一个就是我觉得是心态上要有比较好的心态我就是说不要过度悲观不要怨天尤人。就心态要好的变化，要好的这个状态，就是说你要接受这个变化，而且你要相信这个变化，反正早晚会来。所以不要去抗拒它，抗拒它你就会有更多烦恼。你不要去抗拒它，我们好好面对它。这种变动的这个时态一定会来，我们就好好面对。这是第一个心态上你要改变的第二个就是说，就我也常常在讲，就是你最好要保持一种阳气的状态。我最近很喜欢讲这个阳气阳气就是有活力，阳气就有活力，就是反正变了我们就跟着变。我们总是有办法，总是可以找出办法来应对，就是要有一股阳气那你变了，你就是抱怨，然后就是东怪西怪，这个就没有阳气。不试图去解决问题，而不断的在增加自己内在的负能量，这就是没有阳气。所以反倒这段时间，我们应该培养自己的阳气。那你说要怎么培养阳气？这个如果你有练打坐，当然我很愿意跟大家分享打坐的一些呼吸方法怎么样来培养阳气。但是这个太微妙，我们又不能这边讲1个小时在讲如何打坐培养阳气这个。那最简单的方式就是运动，培养你阳气最简单的方式就是运动。
所以你会觉得怎么讲革卦要讲运动，我觉得要讲运动，就是最好大家今天听完我这个以后，你就养成习惯，一个礼拜运动3次，每一次我希望你能够运动40分钟，要运动到流汗哦，你不要说我去散步40分钟了，一滴汗也没流，这样没有效。就是你在40分钟里面，我希望你有20分钟是在流汗的状态。这样的话，你一个礼拜能够保持3次，每一次能够保持40分钟，每一个40分钟能保持20分钟是流汗的状态。我跟你讲，你只要不用太多，1个半月，你的体质一定有改变，你的体质一定有改变，你的这个耐力啊、肌肉啊什么都会有一些变化。当然，这不是说一个礼拜、2个礼拜就产生变化，这大概1个半月一定会有很好的变化。就是1个礼拜3次，你能够到4次或者每天当然更好。但我就说，如果做不到每天，至少1个礼拜要做3次。那个40分钟不要再短了，你说什么20分钟的运动，那个效果不是很大。培养氧气，当然我们体能耐力都会增进都会增进。然后再来就是有一个，就是大家可能会讲说，那哎呀，这个时代不好啊，我们要不要到东部啊，花莲、台东找一块地啊？在那边种菜啊，我们就隐居个2-3年把这未来几年可能会面对这个巨大变动，我们就用读书修行的日子把它度过去可不可以呢？这个理论上是可以啦，理论上是可以但是据我所知，这个东部的地也被买的差不多，现在也是涨得很厉害的，宜兰最先涨，然后台东第2个涨，现在你看花莲也地都被买的差不多了这个可以啦，可以这样子。可是我有另外一个更好的建议另外一个更好的建议，什么建议呢？就是这也是古人的智慧，也不是我自己的看法，就是在好像一个风险比较高的年代里面这个人跟人的关系要更加重视。就是说平常大家可以互相不往来，你过你的生活，我过我的生活。但是如果我们日子整个风险，你的风险也增加，我的风险也增加，人跟人的关系最好紧密一点。到时候大家一起承担风险的时候呢，我们会觉得比较轻松。跟我一个人去承担风险，那感觉不一样所以我的意思说，人际关系要恢复这段时间你平常一些好朋友要联络然后该约好朋友吃饭聊天就要约好朋友吃饭聊天你要增加饭局的数量，这样到时候就是整个情况不好，总是有个人好互相商量有个人可以，当然不止一个人，你可以有很多人可以商量一下可以怎么做更好的呢？更好的是你们有形成一个组织，像我们这个学易经的朋友，大家可以有一个小组织嘛有个小组织，然后在一个比较就是比较困难、风险比较大的时代，大家可以透过这个组织，无论是传递讯息，或是透过这个组织，大家互相帮助一下这个会改善很多。就是那个组织性会让你这个抵抗风险的能力会提高会让你抵抗风险能力提高。不过我们这个组织性也可能事先要有个共识，有什么忙可以帮，什么忙不能帮，不要到时候形成那个组织一天到晚是我跟你借钱，你跟我借钱，这就不好。就是有一些讯息上的忙可以帮，或是某一些比较紧急情况的忙，大家互相帮助一下但也是要稍微有个界限这个就是某种程度的组织化。因为过去日子很好过，大家都是各过各的，但是在风险比较高的这个时代，大家要稍微人跟人之间的关系其实要重新恢复要恢复到我们父亲母亲那个时代。我记得我小时候，我父亲母亲那个时代假日，比如说假日我们现在假日一天就想要往郊外跑，想要出去玩。我记得我小时候那个假日都是去串门子而且我就是爸爸就带着小孩子去串门子，上午串一户门子，下午串一户门子，就是一天要去跟2个朋友坐在他们家聊聊天这样甚至就在他们家吃饭就是这种。因为过去这个人际关系是蛮重要，而且人际关系本身就既兼具娱乐性，比如说大家一起约打牌什么的又有娱乐性，又有这个互相帮助，又抵抗环境的风险等等的或者谁没有工作，大家会帮他找机会，帮他介绍。所以传统的那个人际关系我们因为过了一段很舒服的日子，所以那个人际关系有点淡薄了，
有点淡薄。我觉得这个时候我们年底啊，现在快年底了，这年底我们应该慢慢把它收回来。今年过年不要再到处玩了，今年过年去串门子啊，一些好朋友去他家走走，走的时候去看人家也要带个礼物啊，大家聊聊天啊，一起大家一起有一些娱乐活动啊，增进彼此的关系。或者呢，你有一些小社团啊，这个社团过去你有读书会，读书会赶快再召集一下，形成某种组织性，这个很重要。组织性其实会分担我们内心的紧张跟压力啊。你真的外在压力很大的时候，你有个组织性，你内心会比较安心一点。这个就是我可以提出来给大家的一些建议哈，主要就是这些。然后这里有提到一个，他说两岸冲突如果不可避免，那么是比谁的耐力够吗？还是比谁比较强？还是比谁是对的，谁是错的？好，这个问题有一点难以回答。就第一个，就是两岸是不是一定会有冲突这件事情，这个就我们现在这个社会啊，这种问题我有点不太敢谈，因为太敏感啊。而且呢，就某一些媒体对这些事情都有一些既定的看法，然后大家也一天到晚受到影响，所以我们谈这个问题是有点尴尬。不过我可以这样子讲啊，就是说，你今天如果是要谈说到底大陆的制度好还是台湾的制度好，你要比谁的制度好，这当然没有意义啊，没有意义。那你如果是要比说到底谁强大谁弱小，这也没有意义啊。这些答案都是明显摆在眼前的啊。但是你如果是要谈说两岸是不是一定会发生冲突，那我就要问，谁希望发生冲突？我希望大家从这个角度去看，谁希望两岸发生冲突？如果你能从这个角度去看呢，你比较能够看懂这个问题。我也必须老实讲，今天在台湾大部分的人民国民大部分的国民是不希望两岸发生冲突的。就大陆来讲，我也必须讲实话，以我所认识的大陆朋友，也没有人希望两岸发生冲突，没有人希望。可是这个世界上有没有人希望两岸发生冲突呢？我相信是有的。好，那我觉得讲到这里就可以了。好，那就是如何避免两岸发生冲突，就是拜托那个希望两岸发生冲突的人，不要让两岸发生冲突。我们可能只能这样子期待。你知道传统的革卦，一个卦有6个爻，传统的革卦前3爻都是叫你不要革，不要随便改动。为什么？因为革卦的本性就是说它不动则已，它一动必然会带来，至少会有很多人他会受伤，一定会的。革卦一定有人受伤，就是比如说你的资产一定会受伤等等的，一定会有人资产受伤，而且那个受伤是剧烈的，所以他一定会反抗，一定会剧烈反抗。所以你如果没有沟通好，如果没有取得共识，在那个剧烈反抗，跟一个觉得非改不可，另外一个人觉得绝对不能改，这样剧烈冲突就会造成这个整个社会不可承受的那种动荡。所以这革卦就是说，先沟通，先取得共识，先取得信任，再来革。前面3爻都是在讲这个沟通、取得信任、取得共识，都在前面3爻都在讲这个。那你所有该做的事情都做了，沟通也沟通了，去跟他取得共识，看对方的条件是什么，看对方的困难是什么，什么都做了。这个事情还是没办法避免。如果这样的话，才去革。所以我刚刚有讲最好的革卦就是小革。什么叫小革？就是多数人有共识，就是我刚刚讲的革卦前3爻是这样的：多沟通，多互相理解，多互相信任。如果你在做前面这3个步骤，你就已经慢慢形成共识，那这个革卦就其实是既可以有制度性的改革，然后又不会产生剧烈的冲突。那这个其实对大家都好，这个就是一个好的革卦。可能大家可能还会有一波这个荣景出现，但是就是说，这当然是一个可能性啊，但也有另外一个可能性，就是谈也谈了，但最后还是谈不成那最后谈不成就没有办法，那就是要付出代价，就是要走一种要付出代价的革卦，这也免不了。
这个人类历史上这种事情也层出不穷，也不必在这里觉得我们这个时代可以避免。那下面还有一个问题，他就说老师常讲，凶的背后有吉，吉的背后有凶。那假如这个革卦是一个剧烈变动的一个时代的话，那是不是背后也有吉呢？其实是。我就说不要把这个革卦看太坏，虽然它会带来一些变动，带来一些不方便，带来一些资产的波动但是也不要把它看得太不好，因为它毕竟隐含机会在里面。隐含什么机会呢？就我们现在不是有一句话叫财富重分配我不敢说财富会不会重分配，但是它会某种程度会洗牌啦，某种程度会洗牌。所以可能你如果有做好准备的话，说不定洗牌时间来的时候，你是可以重新调整你的资产的这个位阶是可以的。比如说我就讲嘛，就是说，比如说为什么这些美国这些大的投资公司现在要增加手上的现金部位，这不就是要等大的下跌或大的崩盘来的时候，他们可以进场去抄底嘛，可以去捡最便宜的资产嘛。那如果将来这2-3年过后，搞不好这些又翻倍上涨，就是2-3年之内它的投资报酬率比如说超过100%，那天底下哪有这么好的投资呢？就他们心里在想这件事情嘛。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那也许我们也可以模仿了，所以说不定这也是我们一般人的一个机会吧或者是如果你还有一点组织性的话，说不定机会更大就是现在不是有一些几个朋友会组合在一起做一些投资嘛这个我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其实也有隐含机会在背后就大的调整其实也有隐含机会在背后那我们就是也不要把它看太坏，反正就做好准备，到时候不发生最好，如果发生，你说不定要微笑接受这个崩盘或者怎么样，我们说不定还可以在里面创造大家的这个就是反正你的资产可以有一个会升到一个新的台阶上面去嘛好，那大概就是这几个问题，我就这样子跟大家回答。那还有一些问题是我在一开始的时候就已经讲了，所以那些问题我就不提了。好，那有没有我们现场朋友有什么问题吗？也可以提出来。老师还有一题，十年卦它是全世界的变动，还是指中国？好，这个到底十年卦这个卦的它的体就是它针对的这个对象到底是谁？那以北宋这个时代他当然知道已经有个世界的存在就中国不是唯一的国家，他都已经知道有日本，他也知道有南洋，他也知道有印度就是北宋就是印度佛教都传进来，他怎么会不知道？所以他已经有一个世界的概念，但是他毕竟还是以这个中国为主。但是呢，就是大家知道中国现在也是一个世界性的大国，所以如果以中国为主，但是它也面临一个巨大的变革，其实这个绝对不是区域性的今天如果说是以台湾为主的话，那它可以是区域性，因为台湾毕竟是小它可以是区域性。但是现在这个我认为这个卦象已经是以这个以中国大陆为主了，台湾已经不是。如果我比如说早30年前、40年前，我们在讨论这个十年卦的时候，可能还是以台湾为主因为那时候大陆可能才刚刚改革开放就是还是某种情况还是一个封闭的状态，它还没真正承担起整个中国这个文化或者这种精神血脉的这个传承，它好像还没承担起来。但是经过这30年它慢慢它也承担起来，所以再加上台湾，它当然就是越来，它在政治倾向上也有一些，这我就不说了，也有某种倾向所以慢慢我们现在大概比如说这10年来，慢慢就是我们研究易经的人，慢慢大家觉得这个是指中国已经只有少部分人还会认为是指台湾，我想大部分人都已经认为这是指中国了这个倾向是存在的。可不可以取巧的用同人卦来回看这个革卦？我们应该知道我们未来可能产生的遭遇，而现在应该做好什么准备？我们可不可以一次看3年的十年卦？
比如说我们今年2024是风卦嘛，哈，然后明年是革卦，那后年呢？后年我们是同人卦啊，同人卦。那可不可以把这3个卦凑在一起看？这个是可以，但是就是因为同人卦它也有一个比较严重的、比较普通的跟比较轻微的，所以我们也是没有办法就是很单一的就一定会怎样。不过从我们这2年看来，这个风卦应该就是符合我们一般对风卦的解释，它带有做头的味道。我用股市的角度来讲，风卦带有做头的味道。它不是不好啊，就是反正就是已经做头，就是它最好的时间已经过去了。那接下来一定会有下跌，一定会，但跌多跌少不一定，看你的处置的状态。风卦毕竟是一个做头的卦，那因为做头的卦，所以接下来我们是革卦，因为显然就有巨大的变动嘛。那再下来就是同人卦，同人卦某种程度是要寻找志同道合的人，一起来面对新的状况，来解决新的问题。当然也可能是可以大家一起来完成一个新的理想啊，这个也是属于同人卦。那这种就有点类似说，反正局面已经打破了嘛，然后我们赶快可以合作的就合作，不要让情况继续恶化啊。同人卦可以这样解释，不要就是大家还是要团结起来，不能这样继续再散下去，还是某一件情况还是要该团结一下，不要让情况坏到最糟糕。所以某一个角度来说，就是比较好的同人卦其实是对革卦的一种打底吧，对，打底就是不要太坏了，这个跌到这里差不多了啊。同人卦就是止住了，然后我们用时间换取空间啊，让它重新整顿一下啊，我们再从头出发，这是比较好的同人卦了。当然也有比较坏的同人卦，这个我们就等明年再说了，不要现在造那么多口业。很多因为在海外的朋友啊，他也很想学，他人又不在台湾，所以他没有办法来参加我们的课程。那其实我有一个建议，就是我们在 Udemy 这边推出的这个课程啊，大概在2年多前，那个时候疫情还没完全结束，我们开过一次易经课。那一次易经课上了12个礼拜，我们讲了8个卦啊，就是从第1卦到第8卦。乾坤屯蒙虚宋师比啊，总共讲了这8个卦。那我们就花了很多人力去做后制，所以它也有英文字幕，也有中文字幕啊。然后这个我觉得对大家刚刚进入易经啊，这个好像很奥秘、很深、很难懂的学问，我觉得这8个卦，这12堂课会给你很大的帮助。那你会觉得说，那为什么不64卦全讲？就是我没有办法录64个卦哈啊，它虽然是一个入门课而已，它虽然只讲8个卦，但是不用担心啊，我有写一本书啊，你大概读过这8个卦，看过这个8个卦我是怎么跟大家解释的，你就知道其他的卦你可以怎么去理解啊，你就可以参考我们这本书，就我写的这个易经白话讲座。然后以这个课程啊，以 Udemy 这个课程当做你的入门啊，它就可以帮助你好好把这本书把它读完，你对整个易经就会有个很好的理解。这本书是由如果出版社出版的，那这个书呢，在台湾各大书店、连锁书店都买得到。如果呢，你不是在台湾，你可能在香港，你可能在海外，其实你可以透过这个有一些网络书店，比如说博客来啊，你可以透过网络书店购买。他们这个全球都可以贩售，都可以订购。